你有什么事吗？我是来求你，希望你不要把日伯龙民宿拆掉，我会尽快把钱还给你。我记得我们所说的条件好像不是这个吧？但是，我现在不能离开可鱼，以后也不会。那个女人都快要死了，你还要执迷不悟啊？我再给你最后一条路，等她去了，而你又愿意跟丽彤结婚，我还是可以把那间破民宿还给那老头。这是我的底线，你到底是答应还是拒绝？对不起，我这一生只会爱可鱼一个人。司机，开车！开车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！我叫你开车，你听到没有？哎，听我说啊！申叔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办法保护日不落民宿。没关系，错不在你，当然责任也不在你。对啊，是宁，我们会支持你的决定的。可是我辜负了可鱼的期望，他是那么的希望能够留住日不落民宿，但是我却连这一点都做不到。是你，听盛叔的话，别再自责了。虽然日不落民宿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回忆，但是是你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可鱼。请原谅我的自私，我希望你暂时放下所有的事情，好好的陪可鱼走完这最后的路程。我知道，我会的。那我们赶快回医院陪可鱼吧。我一想到洋葱妹在照顾可鱼，我就有点担心。是啊，我也在想，洋葱妹会不会又捅出什么篓子？我们走吧。盛叔，是你，厉害。唐心、丹妮，你们怎么会来？我们一回来就听到可鱼出事了，他现在怎么样？我们可以去看他吗？不是很乐观。那我们一起去看他好吗？可以啊。好，那走吧。走吧。姐，你醒啦？有没有好一点啊？这是哪里？这里是医院啊。你是谁啊？在这干嘛？我是洋葱妹啊，姐姐。姐姐，洋葱妹，可鱼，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啊？姐她不认得我可鱼了。怎么了？可鱼，姐她变得好奇怪哦。可鱼，我是世逆啊。是你。我不认得你啊。可鱼，我是爸爸。爸，别急，可鱼，可鱼，医生，医生，医生怎么样？因为癌细胞的扩散，导致患者目前记忆完全错乱。我们已经让他服了镇定剂，先让他稳定下来。那他有可能恢复记忆吗？这我也不敢保证，但是适当的情感刺激可能多少有些帮助。只是比起倪小姐是否能够恢复记忆，你们更应该注意别的事情。医生，请你说下去。当脑癌患者发生这样的情况，
代表癌细胞已经扩散得非常严重了。你们要做好心理准备。哎，你给我讲清楚哦，什么心理准备啊？厉害，你不要这样。医生，那你是说我姐姐她没救了吗？医生，我求求你一定要救我姐姐啊！丹尼哥，唐心姐。好了，洋葱妹，不要哭了啊。很抱歉要告诉你们这样的坏消息。医生，真是谢谢你了，不好意思，一切已经尽力而为了。诗宁哥，你拍这些东西是要做什么啊？我想要记录下可瑜之前生活的一切。医生不是说过了吗？适当的情感刺激可以帮助可瑜恢复记忆。可是，我觉得，如果让姐姐什么都不知道，然后就这样子的离开，也许反而是一件好事啊。因为至少这样子，姐姐她就不会那么难过了。不，洋葱妹，你错了，你不了解可瑜。我所认识的可瑜，就算他要离开，他也一定会想要跟我们告别。要是什么都不知道就离开我们，对可瑜来说才是残酷。你们难道忘了吗？上次可瑜决定要离开我们的时候，他不是向我们每一个人一一告别吗？就算那时候他是欺骗我们，想要一个人去自杀，但是他还是勇敢地面对了我们。我也觉得，姐姐她是这个样子的。所以诗宁，你就放心吧，放手去做。我相信，可瑜现在正在等着你去唤醒他的记忆。谢谢你，厉害。可瑜，你还记得这些风景吗？这就是你在海南岛生活时每天都会经过的路。你看天是这么蓝，云和风仿佛在慢跑一样，空气中总是带着咸咸的味道。这里就是你最喜欢的海南岛。现在镜头里的这个人，就是号称海南岛最花心的烂男人厉害。哎，你可别乱讲哦，谁花心了啊？我可是最纯情的男人呢。可瑜，我才是你真正的男朋友，你一定要记得我哦。现在在唱歌的是洋葱妹，是你最宝贝的妹妹。虽然又任性又叛逆，但她的人啊，就像她唱的歌一样，纯洁善良又讨人喜欢。嗨，姐姐，我是洋葱妹。你呀，谁都可以忘记，就是不能忘记我哦，不然可是会很难过的。可瑜，这里是徐梦圆，还有我要跟你介绍一个人，就是他，盛叔，他是你的父亲。当时你就是为了见他一面才来到海南岛的。可瑜，我是杨胜啊，不，是你盛叔啊，不是，我是你爸爸。哎呀，你别笑了。可瑜，这里是徐梦圆，是我为你母亲 Lisa 所建的地方。当你母亲离开以后，我这辈子都在遗憾中度过。不过，你出现之后，我生命中的遗憾慢慢的消退了。可瑜，我们都很想念你。你在医院一定要听医生的话。瞧你紧张的，好会做小抄哎。我们没有特别准备什么，可是可瑜，你一定要好起来哦，听到没有？我们都在等你，对不对？还有我，我是洋葱妹，你的妹妹哦。对，你最可爱的妹妹哦。对，可瑜姐你一定要记得我，姐姐你一定要赶快好起来哦。可瑜，赶快好起来吧。对，我们都希望你早日回到日不落民宿。快点回来，等你哦。姐姐我爱你，快点回来哦。可瑜，还记得我吗？我是唐心，虽然很久没见了，可是我真的很想你。你要想起我哦，不然我不请你喝酒了。嗨，可瑜，
你一定记得我，我是丹尼，现在我是唐心的好老公。我曾经在你的眼里是那么的坏，但是现在我确实是个好人。你还记得我说过的那句话吗？我要做个好人。Hello， 可宇，我是施宁。你现在看到的地方是日不落民宿，也就是你的家，也是我们故事的开始。该怎么跟你说我们的故事呢？其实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。这么说好了，我一直认为人生当中有很多很重要的事情，比如说赚很多的钱，买很大的房子，买一栋看得见海的别墅，环游世界等等。但其中不做会比死难受的，真的没几件。爱上你，就是其中一件。自从我认识你之后，我才发现，我可以这么喜欢一个人，这么深深的爱上一个人。可宇，我爱你。可宇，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可宇，你别急，慢慢来。你不一定现在就要想起来啊。可宇，我们可以每天讲给你听，让你慢慢康复。可宇，你想不起来没关系，我们记得你就好了。我们都相信，你一定会记起我们的，啊？我没事，我想起你们了。你想起你我们了？想起来了？真的？太好了！我都想起来了，我只是不能原谅我自己，怎么会忘了他？是你，对不起，我差点忘记自己最爱的人，对不起。没关系，你不要在意，真的没事的。真的对不起，你那么爱我，我就差点忘了你，都是我不好，我老是拖累你，对不起。没事的，不要难过，我没关系的，只要你想起来就好了，啊？我不会再忘记你们了，我一定会努力，很努力，不会再忘记了。别哭了。
哎，你在干嘛？立汉，我，丽彤，你怎么会在这啊？他刚才想要关掉可鱼的点滴。我没有。丽彤，你怎么会出这种事啊？张世宁，你以为我是这种人吗？我会这么卑鄙吗？你还想狡辩？我刚明明亲眼看到。立汉，你不要再说了。丽彤，你走吧。世宁，我……可鱼，可鱼，可鱼，没事吧？你等一下，我去叫医生。世宁，世宁，你听我说。走开呀！走啊！走啊！可鱼，可鱼，你没事吧？你忍一下，医生马上就来。对不起啊。申叔，可鱼状况怎么样？可鱼，他撑不过这几天了。刚才他跟医生说他不愿意继续受苦，说要放弃治疗。什么？爸，那你怎么说的？是你，对不起，我真的无法再看到他继续受苦了。爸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啊？说不定姐姐还有希望啊！杨聪妹，你不要这样子。郑叔会做出这种决定，也是为了可鱼啊。洋葱妹，立汉说的对，谁也不愿意看到这样的结局。可是有的时候，我们就只能接受事实啊。申叔，我想进去看看可鱼，跟他说说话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，只是你放心，我不会让可鱼看到我难过的一面，我之前答应过的。好，进去吧。是你，请你相信我好不好？够了，别说了。这不是你的错，你别放心上。我知道是我负了你，但很抱歉，我现在不想看到你。其实好久以前，我就已经想放弃了，可是我舍不得，我怕我走了以后，你会很难过。所以你不能走啊！你要是走了，谁来陪我呢？我原本以为因为你，我会变得有勇气，可以面对这样的结局。可是上一次我忘记你，我才发现自己是这么脆弱，这么胆小。我真的好害怕失去你。不会的，你不会失去我。就算你走了，我也会去陪你。不要讲这样的话，你要好好的活着，不然我到了天上，可就不会再理你了。你不要这样，
我不需要你红着眼眶对我笑。没有了，我只是没睡好。答应我一件事，不许为我哭。现在不行，以后都不行。我知道，就算我哭了稀里哗啦，你也不会心软，你还是会丢下我。那你到底答应还是不答应？我答应你，但相对的，你要答应我一件事。什么事？嫁给我，当我的新娘。为什么？我已经要离开你了，为什么还要跟我结婚？既然上天不愿让我的爱变成永恒，我宁愿用尽我一生的爱，去换一个稍纵即逝的幸福。你好不公平啊！叫我不准哭，自己却哭得稀里哗啦。姐，你今天好美哦！真的吗？嗯，真的啊，你是我见过最美的新娘了。谁啊？是我，立汉。立汉哥，你看姐姐。怎么了？干嘛那副表情啊？哇，好美，真的。你又让我重新爱上你一次了。你呀，什么时候才要把油腔滑调的毛病改掉？我就是太早对你说我爱你，让你对我一点感觉都没有。而适宁是太晚说了，让你没有时间好好感受。立汉，立汉哥，那我有没有美到把你迷倒啊？你过几年再说吧。可瑜，我来帮你补妆好不好？来，来。陈叔，其实，在我心中，你早已经是我的儿子了。爸，算了，还是叫我盛叔吧，怪不习惯的。是啊，我也这么觉得。是你，我想麻烦你一件事情。什么事啊，陈叔？立汉哥，你真的会化妆吗？你可不要把姐姐画成大花脸了。我告诉你，天底下我最了解女人了。我不只懂得怎么欣赏女人，我还懂得把女人变得更美。可瑜，在你成为适宁的新娘之前，我想跟你说一句话。你不会又要跟我告白了吧？你怎么知道？你这个笨蛋，
脑子里除了这个还有什么？没想到我们之间的恋情这么快就结束了。我们是从来没有开始过吧？可瑜，我问你，你这辈子看过最美的风景在哪里？最美的风景，我要想一想。不对，你还要想，就表示你根本不知道在哪里。我是觉得我看过太多美丽的风景，所以不知道该选哪一个。你知道吗？其实美丽的风景是无法长留心中的。每当你看完美丽的风景之后，事后却什么都回忆不起来，你会发现根本没有什么画面会出现。所以对我来说，真正美丽的风景是不需要停留在回忆里的。这个就是幸福。我还是不懂你的意思。我的意思是，当你觉得幸福的时候，不管你看到什么风景，都是美丽的。那你呢？你看过最美丽的风景是什么？我还没，不过就快了。来，先不要说话，我现在帮你上唇蜜。姐，你真的好美哦！这就是我人生中看过最美丽的风景。可瑜，为了让我幸福，就请你带着这样的笑容，跟诗宁度过每一天。可瑜，祝你新婚愉快。谢谢你，厉害。姐姐，我也祝你新婚快乐。给你。这是我把可瑜和他都交给你了。申叔，我一直认为你是 Lisa 送给可瑜和我最后的礼物。你有着我年轻时欠 Lisa 的那一份对爱的勇气，对爱的坚持。我一直这么想着，如果我能早点成全你跟可瑜，或许可瑜她不会走那么一段辛苦的路程。但是无论如何，我跟可瑜还是走到终点了。虽然我知道终点之后我会失去可瑜，但是我并不后悔，因为我看到申叔对 Lisa 的爱，所以我相信，就算我孤独了，我也不会寂寞，因为可瑜她将会一直在我这里，而这里就是我的寻梦园。是你。好。你看他们，他们来了。好漂亮哦！
婚典礼现在开始。张世宁先生，无论疾病或健康，顺境或逆境，富有或贫穷，你都愿意终身与倪可瑜小姐相伴，爱她，照顾她，至死永不渝吗？我愿意。倪可瑜小姐，无论疾病或健康，顺境或逆境，富有或贫穷，你都愿意终身与张世宁先生相伴，爱他，照顾他，至死永不渝吗？我愿意。你们可以交换戒指了。厉害，这戒指就送给你。我有比这更适合的东西。北极之心。是你，谢谢你。是你。丽彤，先不要急着赶我走，我是来祝福你们的。这个是我准备的结婚贺礼，请你收下。这是部落民宿的权状，我已经说服你父亲把民宿还给你们。谢你。道谢就不必了，我只想澄清一个误会。那天在医院，我真的没有要碰他的点滴。我知道。还有一件事情要告诉你，我已经答应华中的求婚。你看着吧，我会比你更幸福的。你在笑什么？没有啊，我只是觉得老天爷对我们还算不错。我们许了2个愿望，现在至少实现了1个。是啊，如果能够，我们另外一个愿望，希望也可以实现。如果我就这么走了，你会不会觉得孤单，觉得寂寞？当然不会。你留给我的回忆已经很多了，够我想好久好久。你会不会后悔爱上我？在我离开之后。我在日落之前爱上你，所以再长的黑夜，我会陪你等到日出。
可瑜，你看，是日落。真的耶！你闭上眼睛好不好？不行，我要一直这样看着你，我不要把眼睛闭上。我要你把眼睛闭上。我没说睁开，不许睁开哦。好，我会把眼睛闭上。双眼睁开了，世界安静了，爱上你在日落前的这一刻，有翅膀就能飞了，我就要走了，我们的台词还剩下什么？你开始沉默着，看着日落，让风用力吹着，我应该在除了我的那一天，心也哭了，可瑜选在清晨，在我怀中睡去。早晨刚苏醒的阳光，温暖我渐冷的心房。早晨清晰无瑕的空气，喜欢我心痛的起伏。早晨柔和带点咸味的海风，拭去我眼角的泪水。我一直这么认为，可瑜之所以选在清晨离开，是为了让我带着微笑目送他睡去。日不落民宿你好，要订房吗？请问下几位呢？可瑜，这是你沉睡后的第125天。不记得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你每天都来到我的梦中。你似乎明白我的寂寞，只要我闭上眼睛，你就会出现在我的眼前。现在的我一切都好，只是很想你，总是挂念着你。你一定很想知道现在大家的近况。首先呢，胜叔如愿以偿成为一位画家，他总是画着你和你妈的肖像。不过说真的，我越来越分不出来，他画的到底是你还是你妈。但不管他画的是谁，回到民宿的悬疑，心里肯定不是滋味。而厉汉，他现在不在海洋馆工作，改当导游，每天活泼有劲的带着游客潜水、坐玻璃船。他把对你的专情分散给所有需要爱的人。洋葱妹的日不落乐团在各地大受欢迎，人气不输给志玲哦。现在正在全国举办巡回演唱会。小镇3K 跟阿金也都成为时下年轻人的指标。唐欣跟丹尼酒吧的生意越来越好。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唐欣怀孕了。我真的很羡慕丹尼，就快要成为爸爸了。黄医师一直都有写信来，说他环保的工作做得不错。他最关心的还是你现在的病情。最深的约定，这
这是我们最后一。丽彤她实现了要比我幸福的诺言，跟华中结婚了，成了一对令人称羡的抢钱夫妻。我们现在偶尔会联络，保持良好的友谊。而我呢，最大的满足，就是能够静静的待在日不落民宿，每天陪着你，看着你安详的睡着。可瑜，你知道我现在最期待的是什么吗？就是能握着你的手，等待有一天，你把眼睛张开，看着我，对我说：“你好傻哦。”